看来，膝盖的问题在我们各个年龄当中都是普遍存在的。那我们如何在膝盖问题还没有严重的情况下，就可以知道我们的膝盖是否健康呢？别着急，接下来赵老师教您2招膝盖自测小妙招。我还有个什么问题啊？我这个膝盖只要一伸缩啊，它嘎巴嘎巴关节响。我这就是正要说的第一个问题呢。凡是谁的膝关节有没有问题的时候，做一个动作，你起来做一个动作，就是把腿伸直之后，然后呢就是这样的动作，就来回走。来回走的时候，我听到了，对，它不是嘎巴嘎巴，是好像里边滋滋咯咯的那种。你看他的响，哦，他的声还真是很脆，清脆。你的膝关节呢，快成一种破膝关节了，太吓人了，从小就这样。你要说你从小时候就这样，那就告诉我们一个观点：你从小你是一个比较安静的，没错。爱学习的，但是不爱运动的。爱学习不一定，但真的不爱运动。从小运动确实比较少。凡是发现膝关节里头已经干涩的时候，我们要教给你方法。太好了，要给它注水。啊，打针呐？我教一个方法，一定会让你的膝关节这个咔啪啪声消失。来，你教教我们怎么个运动法？我这个特别想学。首先呢，我们第一条先看膝关节的好与坏。来，都起立，都起立。咱们台下的观众，有腿疼的，谁腿疼，请您上来。来，女同胞谁腿疼？谁腿疼？后面那位阿姨，这位大爷一起来。大爷，他这个脚就是习惯性的往外。对，习惯性的这个八字脚。你们2位立正，并在一起，并上，对，并在一起。这个时候呢，他们2个人，他们的膝关节看着我，往这一站，这是一点缝没有。得看他。你站直，他比不上。小 O 型腿。现在你已经开始欧了，欧了啊！现在已经开始欧了。不是你站不上，你看这些里头有不少人都站不上。来，今天告诉大家，两个膝关节最大的关节中间是不能有缝的。这个呢，我们的检测的方法特别简单，就拿一本很薄的书放在这个腿上，用这个夹紧，直腿是直，能夹住，撤不下来。这就证明你的膝关节是直的。如果你的膝关节往那一站，怎么也并不上，那你的腿真的要去发现问题。您这腿坏了多少年了？5年。5年了，您大概知道怎么坏的吗？我不知道，当时我还给小孩踢球的，哎呦，一下这腿都疼了。上楼好上，下楼就像腿短一点，是吧？这个时候呢，他就会自动保护自己，就是要下楼得注意啊，是行走注意啊。这时候腿慢慢就开始变形。等到这个年龄的时候，不要去逞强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奔跑，快速爬山，快速下山，甚至有很多人没想到打太极拳，把腿打坏的多了。这时候呢，凡是发现膝关节像您有这样的问题的，还有像你这个里头咔吧咔吧，震耳欲聋啊！又来了，你怎么跟带电的似的哈？想来就来。凡是发现上楼疼、下楼疼，髌骨软化、髌骨劳损、积水、长骨刺。说到这儿有长骨刺的，我希望大家记住一条，不许再有这种观点。一照 X 光片，你长了骨刺，所有人说：“哎呦，我长骨刺了！”哇，那个尖儿立刻就往上升。其实腿上长骨刺，就像老人脸上长皱纹是一样的，那点骨刺根本不大碍。所以不要把骨刺放在心上。膝关节上长骨刺正常，所以呢，你从今天开始记住，一定要做这个练习。脚尖朝前，中间10个厘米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身体挑直，身高往下矮10个厘米，往下坐下去。哎呀，就这个做得非常好。您坐低了，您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。当你做1分钟的时候，你就感觉到膝关节变酸。你再坚持2分钟的时候，膝关节感觉到酸的有点忍受不住。但是你坚持到3、5分钟的时候，你的腿就开始抖。这个时候会出现一个问题，膝关节就慢慢变热了。变酸、变胀、变热。好，记住，此时你的膝关节开始出现一个非常重要的关节液。就如同给它注水，就如同给它注
润滑液，道理是一样。那么也就是说，当你的膝关节维持这个动作坚持3到5分钟，然后休息30秒，然后稍起来休息会儿，您可以休息会儿，然后呢再开始再这么做，然后坚持。当你坚持到10分钟的时候，你的膝关节会大量的关节液进去，这个时候起的作用，记住啊，3条。第一，润滑关节。所以你的响声扎上半个小时之后，你再去弄，绝对没有任何响声。是吗？你要不然先听听现在声多大？先听一下半个小时之后，然后再听一下。没听到吗？听了。哦，招之即来呀！真是要想来就来。半个小时之后见啊，好不好？半个小时好。我扎着，对，扎着这么着。扎着的时候，这个关节大量产生关节液。第一，润滑关节。润滑关节的时候，这种响声自然就没了。还有一个呢，修复关节。您不是说睡觉才修复关节的吗？这个时候我就说，关节液进到关节腔里，它的重要是润滑关节，它还有修复关节的作用。再有一个呢，希望大家膝关节这地方血管非常少。膝关节只要受伤，它是积水，但是不会淤血。每天就这样扎马步的时候，上楼疼、下楼疼、髌骨软化、髌骨劳损、积水、长骨刺、膝关节的各种炎症，包括膝关节的咔咔响，以及上楼没劲儿、下楼没劲儿这种现象，都会迅速的好起来。这您刚才说1天多长时间？半个小时？ 10分钟，3、5分钟，休息30秒。哦，你们也可以向我学习。刚一开始10分钟一个单位，中间休息1分钟左右。最后我可以就这姿势，把足球一场从头看到尾，2个半小时。哎呦，真是可以啊！临睡觉之前的做最优秀。您知道我给你这个方法，只要您现在开始坚持，突然间你会发现跑步、上楼、下楼，你的这个腿的能力都会大幅的提高。但是要求你每天能坚持把半个小时新闻看完。好，谢谢。好吧。第一点会不会效果更好一些？第一点呢是年轻人或运动员用的，其实现在的老人做这个是最合适。记住，不管你是什么。膝关节里要足够的刺激，它才能更有效的康复。这是中国老祖宗几千年前就有的一个锻炼方法，是吗？这就是我去到长沙马王堆汉墓看的那个导引操，让我兴奋坏了。在座的各位，那里的就有这些操。汉朝时候，对，汉这代姿势了，就有这个，那是2300多年前吧。练兵长腿劲儿的。赵老师膝盖保健法。扎马步，双手叉腰，两脚开立，中间留10厘米距离，膝盖打弯向下蹲，一定高度下保持30分钟或是更长时间，能有效的保护和锻炼我们的膝盖。每天这样锻炼，上楼疼、下楼疼、髌骨软化、髌骨劳损、积水、长骨刺、上楼没劲儿、下楼没劲儿等膝盖问题都会解决。坐着。